大家好，我是阿探，现在受粉丝之托，给小玉的50块钱打赏，我要给现在给他送过去，然后再给他买了瓶水，现在过去找他。哎，小玉啊，啊，你今天没拍戏啊？你今天有戏吗？就等一下有一场。有一场？你怎么看起来那么憔悴啊？他累的呗。我发微信，这几天联系你，你都在忙。有点多了，现在戏变多了吗？还可以，比之前多了吧。你现在几天连拍了？现在他不，我这几天都在出工嘛。都在出工啊？哇，那挣不少钱吧？这挣多少钱啊？大概3-4百吧。哦，那你的钱是自己留着花，还是给家里面？留着吧，应该是。现在我跟你说，我再过来找你的话，是有事找你的。这个50块钱打赏，是一个叫刘粉丝的人，就是可以给我们打赏的，给你50，给小梦50，给小叶50，他们我已经给他们了。另外给你买瓶水，你先拿着吧。好。然后呢，我就拍个视频记录一下。因为就是怎么说呢？反正就是我都会给你的嘛，反正。然后呢，我就拍个照吧。拍照给你行了，就是你反正你有什么可以刘粉丝要说的吗？就是特别感谢他打赏的那个50块钱吧，就是。对，反正钱不多嘛。虽然是钱不多，但是这也是一份心意嘛，就是说。哦。那你准备拿那50块钱准备干什么？就是我也不知道吧，就你留着，如果是有结束的话就可以花了吧，就是。先留着吧，买点衣服，买点好吃的，买点水果什么的。还有呢，就是那个上次那个小叶，他也打赏了，他就买吃的，他就那个夜市买了什么卤肉卷啊什么的。你那眉毛怎么这样？眉毛就之前修过。你修了吗？我在剧组前修过，他们给我修的。眉毛好有神呀。等一下，你那个等一下去干嘛去？等一下去拍戏去吧。等一下要拍戏。哇。11:20在那边，楼上的附近吧。啊，这几天戏变多了，挺忙的。现在小江呢？小江不知道，我现在忙着挣钱呢。啊，对，没有没有时间谈情说爱了。对，肯定现在也挣钱为主。那你拍戏的时候有没有看到他？没有啊。不知道他现在干嘛，我也没联系了。应该是在跑戏吧，因为现在男生的戏特别多，都是那么多啊。对啊，我们群的要了60个男生，8个女的。哦，啊，那现在剧组是不是有开机的多了是吧？对，现在人群也少是吧？群也少。现在办证的话，我好像说要等14天什么的，不知道真的假的。对，要那个就是他们说要等14天才能。所以说现在来这边就要等，所以说他们有的又疫情，他们又不愿意来是吧？所以现在人还挺不错的，但是他们有些愿意来嘛，然后就人比较多嘛，群里面人就多了，然后戏就少了一点。哎呀，现在说什么不知道说什么了，就逛一下吧。你喝点水吧。你是不是等一下11点钟要集合了是吧？对，11:20。你钱收好，反正也是别人的心意。喝点水吧，反正我给你买瓶水，反正。到月底的话，我们可能要去那个聚餐嘛。刚才我看到你不在睡觉嘛，过来打扰你也不太好意思，因为那个钱放我这里，我都容易被我花掉。其实我跟你说，我那个卡里面还80块，再不给你我就没有了，我跟你说。我肯定我不喜欢欠别人的，我不喜欢别人的钱放到我手里面，我感觉不太好。反正早晚要给的，早给，尽量给了之后就省心了。我不太喜欢拿别人的钱。跟我一样，我也感觉就不安全嘛，就是。总感觉到欠别人似的。他那个昨天有个北京的女粉丝给我一个人吃了，我还能买西瓜。你想不想吃西瓜？
我请你吃啊，昨天买了一个西瓜3块5一斤，买了一个西瓜26块斤，还挺甜的，这叫什么江苏来的那个西瓜什么的。我还要给你买，我还要买一个西瓜请你们吃呢。关键你现在太忙了。那个小叶的话，他现在去做按摩女去了。按摩女。他现在急。怪不得我说怎么最近他没见到他在群里面。他做按摩女，他是那个我跟你说吧，他是跟了一个长发男，之前我们在那个公园那边遇那个长发男，他在那学拔罐。哦。拔罐的话，他现在的话，我本来。那现在他还拍视频吗？他拍。在补戏了对吧？不是，他想拍戏，他说他没戏，不知道真的假的。我感觉他出工出的比我还多哎。他以前都很勤劳的，现在他不怎么想拍戏了。他以前的时候不是特别积极吗？他不知道怎么回事。他现在像你说的，女的戏那么多。嗯，还对于我来说还可以吧，我觉得相当于还可以。就对啊。他就是说到那个按摩女嘛，你知道吗？不是按摩女，他是按摩的话，我也去找他了。他按摩的话给别人拔罐是5块钱，给别人按摩的话是10块钱20分钟。他的话他那个就是一天按下来的话也能挣个90块钱100块钱。不过他那个按的手疼，就手特别疼。就是很手酸，然后如果按久的话手也会变形的。如果让你去那个。那你去那个就是给别人按摩，你愿不愿意啊？这个看情况吧，应该。如果缺钱的话，也可能会去；不缺钱的话，就不去。你怎么也有这种想法？这样吗？我和小叶本来就因为那个男的本来是不跟我拍了，后来我又去找他，他又那个又可以了。他觉得就是跟我没什么前途。哎，这个。他说他跟着他可以学点什么技术，但是他现在后来你知道吗？我又问他。他现在又不想去做按摩了，他觉得不适合，这可能就是混日子嘛，就是说当兼职，就是没事的时候就按一下什么什么的。对，那个不是常有的。对呀，那个工作也不好，他在那个那边不好，就是很多那个场所不好。嗯。我觉得还是不要那个什么的，他也不听我讲的。现在我们两个人都没有联系吧？现在戏那么多，拍戏不轻松嘛？拍戏的话，在外面散散心什么的。你那一个人在屋里面，就跟按摩，一个人他那里又不通风，黑乎乎的，而且有什么人都有。你想一下，嗯，他整个人都感觉他变了一个人似的，压抑了变得。对。现在还感觉到，嗯，我在想什么问题呢？就是他找那个大叔的话，那个大叔的话起码有40-50岁了，他的话25，他们在一起也不合适。昨天我去买水果的时候，我还看他们俩呢，很亲密的感觉。天哪！是啊，他管他吃饭，管他吃饭，还管他那个，就是管他吃饭，管他水果，还教他东西，而且是免费教的。你想一下，天哪有免费的午餐？对啊，你没有一点甜头，他怎么可能愿意教他？你想一下。嗯。我还有，你知道吗？还担心一点，就是他怕他这个工作越陷越深。刚开始可能是无所谓的感觉，是正规的，慢慢的他那个带着一种邪路，知道吗？就带着一种那种。骗子的吗？不是，就会做那种不正规的服务，就是。哦。本来你想想，我们都认识，和他认识也有2-3个月了吧。嗯。我想帮他一下就帮他一下，关键我说了很多话他都不听。这个，我也不知道该说些什么了，就是这个呢，应该他如果他愿意的话，他是很愿意的，他觉得缺钱挣钱。什么都不管。挣钱的话，他应该是找那一种比较正规的那种。对，他那里的话，他那里的话，应该跟着一个师傅，不是找个好师傅学嘛？他找那种师傅，就是那种，哎呀，不太好。关键是他那个，哎呀，我说到什么都没有用。嗯。那里都是那种人都天天有很多都是四大叔啊大爷去那里，感觉好恶心的感觉。嗯。他。之前去过吧，就是那个公园里面。不是。哪？三条街就是，我跟你说了，就是不好的场所，不好的街道。哦。就是那种街道，你知道吗？哪种？
就那种街道。那是啥的？哎，我不能跟你说那么多，这个不能说太多，你都懂不懂到底？嗯。你就要不你给我去给串一下夜去。你现在有空吗？没空啊。没空。对啊。去一下吧，帮帮下忙，反正就10分钟。啊，但是我现在还要去拍戏啊，没时间啊。